一下，我是电塔少女呢，然后呢，目前在电塔少女呢已经2年了，然后目前除了影片文章之外呢，也会来担任像这样的讲师活动。那希望呢，待会大家会喜欢拉拉的介绍，然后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搜寻电塔少女，或是呢也可以来认识拉拉一下。那呢，回到我们今天的讲座主题啦，就是要来讲旅行。在旅行的时候呢，我们会带哪些3C 科技小物呢？这些呢，就是拉拉帮大家整理的3C 科技小物，有智慧型手机、平板笔电，还有呢相机、音乐播放器，还有呢大家最常带的行动电源。相信这些都是大家常会带着的3C 科技的小物嘛。那拉拉如果呢只能带2样科技小物的话，我会带什么呢？我就只会带手机跟笔电啦。那为什么我们旅行中还要带手机？这个还用问吗？应该每个人出国旅游一定都会带着手机嘛。为什么？因为拍照快。然后呢，而且它有很多的滤镜可以挑选。然后呢，快是怎样？我们希望呢，它对焦速度快，然后呢拍得准，然后又可以拍得漂亮，然后又有很多的内建滤镜可以修图。然后呢，当然呢，希望我们的手机的拍照画质跟表现都不可以太差，因为我们的这些照片都希望可以直接上传到我们的Facebook 跟大家分享。然后呢，还有笔电的话，最在意几个事情，对不对？旅行中当然不可能带很重的笔电啊，你应该通常不会有人带着就是电竞笔电去旅行嘛，这样真的太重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一定带的是又轻又薄的笔电，然后呢，最好它可以支援呢，除了像是我们可以看影片之外呢，也可以呢，就是拿来工作。叶三，好，那继续回到我们讲座的部分，那除了刚刚呢讲到的部分呢，就是工作跟娱乐都要兼具嘛。那最后呢，我们也希望他说，因为手机上呢没有办法做到的修图功能，我们希望可以在笔电上做。那大家像是常见的 Photoshop 啊，或者是呢内建的，最好它可以有一些内建修图软体可以直接运用。好，那继续往下看。那我们刚刚就有提到嘛，手机跟笔电，那我们先来看手机的部分。手机的前3名，拉拉归纳出大家旅游中最常用到的功能。第1名就是拍照跟录影。相信现在大家旅游应该很少人会再带相机出门了，对不对？很少哈，现在有人点头，对，因为我们现在手机拍照真的很方便，所以我们直接打开手机就可以直接拍照，而且呢，现在手机画质越来越高，然后拍起来呢，不论自拍或者是拍风景都很方便，所以呢，我们拍照跟录影的话，其实越来越容易。那第2名呢，则是旅游 App， 我们会在手机上呢加装很多的旅游 App， 像是可以看地图啊，或者是查资料，然后或是看人家的实际。你在旅行中呢，手机真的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。那第3名呢，就是上传照片打卡啦，也就是要跟朋友炫耀说，我现在在吃什么美食，我在哪个旅游景点，赶快呢上传你的照片跟朋友分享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就是分享几个在旅行中会用到的小技巧给大家。第一个小技巧呢，就是要如何快速开启相机功能呢？那呢，其实这2个我有4个技巧嘛。那这2个功能应该大家都会觉得说，就是还蛮简单的。就是呢，我们直接在手机上这样往上滑，那呢就可以快速开启相机。那另外呢，就是我们在这个页面的时候，直接按下相机，这样子呢，我们都可以很快速的开启相机功能。但是呢，还有没有别的你们不知道的呢？那今天拉拉就要教2个小秘诀给大家。那我们今天就是用我们的 Zenfone 3来做示范。一个呢，就是按2下指纹感应器，在这个画面呢，我们只要按着2下碰2下，它就会快速的开启了我们的相机功能。对，我没有按这边任何一个按钮，我只要碰2下后面的指纹辨识器，它就可以开启。那另外呢，如果你是使用 Zenfone 的朋友呢，也可以跟着拉拉一起来操作。我们呢，在这个黑画面有没有？然后我们只要在荧幕上画一个 C， 然后它就会呢自动开启了相机。你看，我刚刚画一个 C， 它就开启了。其实呢，简单又快速。如果你是拿 Zenfone 的话呢，可以赶快学起来哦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看一下，就是接下来要教大家，就说大家很擅长自拍跟照片的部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现场如果大家有女朋友啊，或者是呢有女性朋友的话呢，大家可以认真听一下，因为呢要教一下大家如何把自己拍得美美的。
首先呢，最重要就是光线。光线的话，就是有自然光跟一般的日光灯嘛，对不对？那基本上拉拉会喜欢自然光多一点，因为自然光你皮肤看起来会更白皙，然后会更自然，会有一种就是韩剧女主角一样这样透亮的感觉。那但是在日光灯中的话，比较没有办法表现出那样子的感觉。那另外呢，在角度的部分呢，大家一定要找到自己最好看的角度。那通常会建议大家，你手机啊，不要就是这样子，你知道，面对自己，然后离那么近这样拍，其实你通常拍出来的照片，你知道你的瑕疵都被大家看光光了。那建议呢，你可以稍微有一个角度，然后呢对着镜头这样微笑，这样子呢就可以拍出比较有就是比较瘦，然后呢而且鼻子看起来比较挺，五官更立体的照片。那第三个呢，就是定时。很多男性朋友呢，会觉得说，我有时候自拍的时候都很常手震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因为呢，你要一方面又按快门，有没有？有时候大拇指按不到啊，然后又按音量键，然后你一不小心就抖一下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呢，其实有个简单的小秘诀教大家，就是我们现在手机里面都有自拍功能，所以呢，像iPhone 3的话呢，你只要这样往上滑放掉，它就会一个自动倒数，然后你只要定好。然后我们就可以这样很简单的就可以自拍。好，3、2、1，大家入镜的比笑，耶！好，那这样子很轻松，你看这样都不会有手震的问题。然后呢，最后呢，我们要来讲一个在人像呢，就是一个小技巧，就是在夜间拍摄的部分。像我们在夜间拍摄，是不是常常会觉得灯光很暗，然后呢人都拍得不好看？那怎么办呢？不要担心，我现在要教一个很简单的小功能，大家手机里面都有的，那就是手电筒。手电筒应该其实还蛮常见的，对不对？每个人都有，所以呢，你可以请你的朋友啊，打开就是手电筒功能，帮你补光。然后当然不要这么近啊，我们稍微就是有一点距离，然后呢，补足你那个最暗的地方，然后呢来拍摄。这样子呢，你的光线呢会比打闪光灯会更好，因为闪光灯可能就是会有一点油光的感觉，那拉拉自己是比较不喜欢这样子的感觉。那另外这间iPhone 3的话，为什么要特别提一下它的手电筒功能呢？因为呢，它除了就是我们常见的 LED 灯之外呢，另外它还有萤幕背光的效果。萤幕背光的效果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在这边呢可以看到，它这边有很多的颜色可以选择。那我们选择一个白色的颜色，打开是什么？你就会发现你的萤幕变白色，然后你就可以靠近你的脸去做补光的动作，然后或者是呢，你也可以选择其他的颜色，像是有一点粉嫩的颜色，看起来你的皮肤呢就会有一点微微白白嫩嫩的。有没有？就是你脸上的光线就会随着你补的光线有所不同，就会有点像你透滤镜一样的效果。那大家也可以等下操作。